刚才咱们看到的是什么呀？冷底自由，喷涂，对吧？喷涂我们的基底，干嘛呀？我相信大家心中都有了一个答案，做防水，是不是？那么我们的防水它的技术参数是什么呀？咱们先回到图纸上看一下。我们的防水信息在哪儿看呢？建筑图，大家来看一下啊。建筑设计总说明这个地方有一个告诉我们防水等级，它只说一级代表什么呀？我们不知道，没有关系。我们再来看一下总说明的第5项，地下室和室内防水工程。我们来看一下啊，我们来看一下今天我们用到的知识点就可以了啊。底板防水，大家看一下啊，我们采用3+4 SBS 改性沥青防水卷材，什么意思？一层3个厚的，一层4个厚的。刚才呢，我们在图纸上跟大家一起学习了一下我们防水的相关技术参数信息。我们使用的是什么呀？ SBS 改性沥青防水卷材。我们现在看到的就是我们的 SBS 改性沥青防水卷材。那么在之前呢，包括在我们做预算做造价的过程中，有很多粉丝提出了疑问，说我们的仰角，大家来看一下，我们现在看到的就是我们的仰角，对吧？还有哪里啊？我们一起来看一下，还有我们的阴角，大家看一下，还有我们的阴角，是不是？那么我们的阴阳角，我们该怎么处理？是不是？我们的防水最先施工的是什么？就是我们刚才看到的冷底子油。第2步是什么？阴阳角的处理。接下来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，我们阴阳角是如何施工的。有些积雪会自己融化，你的肩膀是我豁达的天堂。等下一个天亮，花都拍我看海的照片送我。刚才呢，我跟大家展示的就是我们防水附加层的施工。那么我们防水附加层，我们一定要采用什么呀？采用满粘，对不对？防水附加层它的作用是什么呀？保护我们的卷材，附加上的，对不对？它是保护我们卷材用的。那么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都哪些地方有附加层？刚才呢，我们跟大家展示了一下我们阴角附加层，对吧？也就是说我们底板与我们砖胎膜阴角附加层的施工。那么我们做完了阴角以后，有的粉丝说我们还有电梯井积水坑，对不对？我们一起来看一下。大家看一下，我们现在看到的就是我们电梯井积水坑仰角的附加层，对吧？大家来看一下。那么与之对应的，来，在这里来，大家看一下，砖胎膜与砖胎膜交接的地方也属于什么呀？阴角，对吧？大家看一下下面。是不是这个是我们阴角的附加层？是不是这个是我们阴角的附加层？那么我们阴阳角附加层做完了以后，我们下一步做什么呢？我们来看一下，大家看一下，我们的阴阳角附加层做完了以后，我们就要做哪啊？我们就要做我们砖胎膜的立面防水。在我们砌筑砖胎膜的时候，我跟大家说了一个知识点，什么呀？我们的砖胎膜有2个作用，哪2个作用啊？第一个，它代替了模板，它是我们法板的模板，对不对？第2个作用就是给我们防水提供了一个依附层，对不对？依附在我们的砖胎膜上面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将为大家真实的记录我们防水的每一道施工、每一道工序，让我们一起来学习一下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跟大家讲几个我们防水施工的几个关键技术参数。那么我们的防水，对吧？我们也是一幅压一幅，一幅压一幅。那么我们就需要干嘛呀？就需要搭接，是不是？搭接宽度是多少呀？
我们来看一下，大家看一下，哎，我们长项卷材，我们的搭接宽度是10公分，也就是100毫米，对不对？什么叫做长项呀？我跟大家看一张图片，对不对？这个方向就是长项。那么我们短项搭接，什么叫短项搭接呀？大家看一下，也就是我们这个宽度跟这个宽度，它在这个方向的搭接，在这个方向的搭接，它的搭接长度是多少呢？大家来看一下，15公分，也就是150毫米，是不是？这个呢是我们很重要的2个技术参数。那么我们要跟大家讲的第3个就是什么呀？就是我们搭接接头，我们需要错开的幅宽。什么意思啊？我跟大家看一下，来把这个镜头给我，大家看一下，也就是我们这个搭接接头到我们这个搭接接头，它们2个的距离要大于等于500。大家看一下啊，很多粉丝说是不是偷工减料呀？为什么呀？我们的防水没有和我们的底板粘接，是不是？这个呢，我要跟大家说一下啊，这个就是所谓的空铺。那么空铺的情况下，我们是如何保证我们的防水卷材起到作用的呢？大家来看一下我们焊缝的施工工艺。现在跟大家展示的就是我们如何焊接我们的卷材，对吧？保证我们搭接部位严丝合缝，焊接上就可以了。那么为什么我们基础底板采用空铺的方式呢？因为将来我们这栋楼盖好以后有上万吨的荷载，也就是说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垫层将来全部会被压碎。如果说我们防水卷材和我们的垫层完全粘到一块了，对吧？将来就会被破坏掉，所以我们使用空铺。那么有的粉丝会问，什么情况下我们满粘呢？外墙防水，也就是立面防水，为什么呢？防脱落。第2个就是我们的屋面防水，或者我们的车库顶板，我们必须使用满粘。那么接下来呢，让我们继续欣赏我们的防水卷材它的施工工艺流程以及施工做法。有些积雪会自己融化，你的肩膀是我豁达的天堂。等下一个天亮，把都拍我看海的照片送别受伤往哪里散步好吗？有些积雪会自己融化，你的肩膀是我豁达的天堂。等下一个天亮。